乡亲啊，这个农历7月怪事是不止啊多。离台南的安南病院的头前，连2天，8月13甲14，同一个时间、同一个地点拢来出车祸，而且拢是等越的车甲直行车来相撞。加在拄啊好伫个病院急诊室的门口，医护人员随着冲出去处理。啊，13号迄天阁来到大雨，医护人员无顾着家己压甲冻糊糊，民众是懊恼讲，真正是白衣天使。 雨落无停，视线阁歹，民众就安尼出门，容易发生意外。8月13，台南安南病院前面的中和路二段路口，小货车踮要转弯，无注意到路况，甲通过路口穿红色雨帽骑士弄一转飞去，保者一声边仔一对母囝嘛惊一个，热心的民众赶紧冲入急诊室喊救命。安南病院护理人员也阁有警卫紧来斗相共，大家拢难甲担起啊。不过真好佳在，有将受伤的护理人送往急诊。 当然就是先顾虑到病患，因为病患他其实在现场已经湿淋淋的。过得刚14，虽然是好天，不过伫同一时间、同一路口又阁发生车祸，同款是等外的车甲直行的车相撞，急诊人员搁再出动救援，只是连续2天，同一个时间、同一个地点发生车祸，有人感觉怪怪，但是医护人员讲无想遐多，没有想那么多，没有多思考这么多。 救人第一争取时间，器材准备嘛真重要。常备板啊，那急救包、AED， 还有我们的颈圈、还有氧气，我们就全部把它备好，这样要出去的时候，我才不会遗忘东西。不管是不是旧历的7月，一定要注意路况，就会当加1分的安全。